你好，我是郭文吉，欢迎收看中嘉新闻，一起来关心这一周的新闻焦点。汽机车改装以后引发的噪音，让一般民众饱受困扰。所以从2月1号开始，基隆市政府表示，只要拦检发现未检验合格的排气管，以致妨碍安宁，就会开罚6000块起跳。若是晚上11点到清晨7点，则加倍罚金，并得立即改善。来下来，我们立一下，中注一下哈，谢谢。入夜之后，改装车排气管发出轰隆轰隆声响，真的是扰人清梦，让人快抓狂。环保局有公告，只要你经过基隆市的路段，24小时你的排气管如果没有经过审验合格，所以如果去，他们就会可以去验吗？现在如果验的话会，你现在验，不然你到时候我们今天开通报单给你，之后你会收到环保局的通知，那有可能你就会直接被裁罚。基隆市政府26号宣布，从2月1号起，使用未认证或者任意变更排气管行驶在道路妨碍安宁，罚锾从3000元增加到6000元。如果是在深夜11点到隔天早上7点违规的话，会加重查处；若车主未改善，会加倍裁处，按次累罚，单次最高可罚3万元。为了有效打击改装车产生的噪音，基隆市政府率全台之先，全面调高改装车噪音相关罚锾，于夜间时段处12000元新台币。环保局呼吁民众切勿使用未经主管机关核可认证之排气管，共同维护宁静家园。基隆市政府从去年11月起开始执行邻近街坊专案，针对未使用认证排气管车辆移送环保局进行裁处。2023年陈情的通报案件总共有542件，裁处共244件。如今基隆从2月1号起加重罚款，祭出全国最高罚金，也将针对民众检举热点加强临检，不让改装车的噪音继续炸街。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高雄车站工程目前正进行南北两侧下沉式广场兴建，搭配已经开放通行的中央广场，预计今年底3座圆形广场都将正式成园。另外，东侧的旅游馆大楼也将进行鹰架拆除，让站区景观大致成型。从高雄老车站进入新站是一处下沉式的广场，除了已经开放通行的中央广场之外，南北两侧也正在新建当中。在战撑墙打除之后，预计今年底3座圆形广场将正式成园，开放民众通行。以后高雄车站呢会有南北及中央下沉式广场，让旅客可以直接进站到铁路地下化搭车。目前在做的就是中央下沉广场的南北分隔的中央战撑墙的打除作业。以后中央战撑下沉广场打除之后，我们中央下沉广场就成园，让到站旅客可以360度进去中央下沉广场，到站旅客也可以从最短的路径出站到想去的地方。而新站北端还有一个半圆形的钢构建物，引起民众好奇，原来是要和南端的老车站形成对称比重所做的修饰物。后站那个是高雄捷运的一个逃生梯的出入口，它是为了权衡这南北的建筑的比重。因为前面有老站嘛，后面再做一个地球圆的钢构，把它包覆起来，修饰这个南北的比重。至于天棚部分，也将在今年3、4月完成最后1区的花柱钢构，接续还将完成2座旋转梯和自行车道工程，到时候民众就可以上到天棚，从高处俯瞰高雄。然后这个天棚的最后1区的钢构，也将于过年后进来组装，大概在3、4月份可以完成最后3朵的花柱钢构。然后主要节钢构就完成，次要的钢构地面层跟 U3 层连接的部分，有那个2只旋转梯，还有自行车道，跟天棚上面的景观以及建筑装修都同步在进行之中。站区内2栋高大的建物，西侧的商办大楼正在进行内部装修，东侧的旅馆大楼也将进行鹰架卸除，招商作业也将紧接着进行。商办大楼现在已经建筑装修毛坯已经完成。旅馆大楼目前在进行外观的工作架卸除作业，预计在过年前会把东侧及南侧的鹰架卸除，让天棚与旅馆大楼的3楼连接。灰白大楼2栋大楼的设计让跟天棚连接，让那个天棚触角可以延伸到更完整的延伸。这是商业大楼嘛，以后会 BOT 的方式
除了2楼是台铁厨房，3楼是台铁办公室以外，以上都要招商。这个旅馆大楼3楼有buffet，以上是有多功能宴会厅跟旅馆，也有那个投资者有意愿在洽谈。新建的高雄车站是一个新旧包容的车站，除了旅运功能之外，更结合了住宿、餐饮、商业办公等复合式车站，助力在高雄的中轴线上持续见证高雄的改变。记者苏焕君、赖昌邦高雄报道。为台南市中正路上拥有近95年的五福商店，历经多次用途改变，在面临出售之际，屋主们跟台南市文化局合作，争取私有老建筑保存再生计划，历经4年，终于修复完工，期待再现风华。建筑的立面有西洋历史的物件来装饰，还包含本土的元素。这栋建筑物混合式的风格引人注目。这是1914年台南第一间由台湾人所创立的进口洋货商店五福商店。屋主向文化部争取经费补助，目前已经修复完工。市长洪伟哲特别前往视察，正好周边正好是我们文化的蛋黄区，不管是林百货，不管是美术馆，不管是这个很多这个市区里面的建筑物跟景点，都是值得我们去一再流连忘返。而五福商店就是其中连成一线的最好的一个例子。五福商店可以说是公司部门合作守护历史的重要典范。为了保留原本的模样，修复团队用4年的时间，从历史调查设计做起，一步一步将老屋活化，重现100年建筑的风华。那95年以来，这个案子已经有许多结构性的损伤，包含这个楼顶屋架整个被白蚁侵蚀，那其他的整个结构也有向东边倾斜的状况那这个案子我们就是从结构补强以及整个立面修复，还有内部的装修的整理，无论是屋架、阳台和6角砖，每一项细节都修复到位。五福商店何时对外公开？文化局表示，目前还在找人进驻，但会把建筑的原件与屋主家留下的物品拿出来向民众做展示。记者收回来台南报道。为了达成永续低碳的目标，桃园市政府协助业者进行工业锅炉改善。去年总共补助13座的锅炉汰换，改善的数量是全国第一。预估1年内减碳量超过30万公吨，成果相当丰硕。桃园市工业大城工业锅炉数量冠全台有1078座。为了达成永续低碳目标，去年市府补助13座工业锅炉汰换，减碳相当73座大安森林公园。同时鼓励企业引进低碳科技，发展再生能源或其他低碳产业。去年补助了14间厂商，年减碳量约2520公吨。经发局也在23号举行生态城市造林机油厂商表扬大会，肯定厂商在低碳节能上的付出与努力。我们今天接受表扬的产业有14家，10家减碳的一个在112年的减碳成效有2520多吨，2520万吨相当于14个大安森林公园的一个碳吸附量。然后再来是我们有关工业锅炉的改善的部分，在112年我们改善了13座的一个锅炉，13座的锅炉等于减碳的一个数量有13000多万吨，那等于相当于73座的一个大安森林公园的一个碳吸附量。那除此之外，我们就有3家的一个企业做那个造林的一个补助，包括350万株的一个造林。那我们也感谢企业跟产业这边的减碳以及造林的部分，为我们的产业发展以及绿色的一个桃园做一起共同的努力。经发局长表示，桃园逐步发展永续低碳城市，除了补助工业锅炉汰换，鼓励发展低碳产业，市府也透过工厂低碳化辅导团，协助在地企业咨询跟改善评估，从制程上降低碳排放。今年将会加强推广照明设备跟马达的改善，补助金额也会有所调整，呼吁业者一同落实减碳。
好的，113年度的话呢，我们会更加强我们在低碳化的补助，除了刚刚提到的像锅炉的更换或者造林的部分之外呢，我们更希望在我们所谓 Scope 1，就是在制程上面的这个设备的减低。刚刚老师也提到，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减碳上有几个重要的方向，第一个就是照明的部分，第二个部分就是马达的部分，这也是会在我们今年的重点。那我们在补助的金额上面呢，我们会这是今年度申请厂商的加速，我们会做适当的调整。我们最希望的就是在每一年的一步一步的进步中，让我们桃园的减碳量越来越高。112年度桃园的碳排放改善数量是全国第一，每年可达减碳量超过30万公吨，约1700座大安森林公园1年的碳吸附量。今年度桃园市低碳科技产业补助及奖励计划将在第1季开放申请，希望借由持续辅导资源及补助的搭配，协助产业顺利完成低碳转型目标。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台北市田径场去年5月暂停开放进行场地整修，近日宣布重新开放，并在4个出入口增设数位面板，让民众可以透过手机接收场馆的资讯。市府也欢迎大家一起来体验。台北市政府体育局与台湾设计研究院携手合作，改造台北田径场，优化民众运动体验以及智慧场域基础环境建制，一步一步往最佳运动场域迈进，迎接2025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盛事。今天晚上6点，我们就会正式重新开放，让所有市民朋友一起来体验全新面貌的台北田径场。其实台北市民朋友有非常高的运动意识，我们平均规律运动的人口比例37.4%，高于全国平均，而且是6都第1。但我们并不以此为满足，我们其实设定一个目标，希望在未来我们阶段性能够达到规律运动人口的比例达到40%。这一次我们很高兴，在台北田径场整体修复的过程当中，我们和台湾设计研究院张基院长率领的团队一起配合，我们导入设计力，而且带入很多美感，让使用者体验上面有更全新的一个体验。所以我想这个过程当中，当然很多的伙伴一起参与，更重要，我们也非常感谢中央大力的协助，给我们经费上面的支持。我们也很希望未来把台北田径场跟体育署合作，成为一个智慧场馆的示范。当然我们非常愿意全力来配合中央这边的计划。另一方面，其实这一次我们在整个重新设计以及修复的过程当中，我们有很多新的亮点。比如说我们大厅通廊的空间设计，更符合现代感以及国际的趋势。第二，我们这一次也完全符合不只是国内，还有世界田径总会标准的400公尺跑道。另一方面，我们也全面的加强我们夜间照明，也就是让晚上不管是训练的选手或市民朋友来体验，都可以有更新、更全面、不一样的感受。第四，我们也全面提升整体的数位化和智慧化，也就是市民朋友或未来来到场馆的朋友，透过蓝牙都可以随时获取相关的资讯，即时的资讯。所以这完全是一个国际级、世界级的运动场馆。那这个台北田径场听说已经有68年，所以我印象很深刻。我国小的时候就有来这边比赛过，当时我代表我的学校，真的来参加跳远。那时候我们台北市有分北区、南区，我是南区的代表，来参加南区的竞赛整个全台北市的。当然那一次是一个很好的体验，虽然没有拿到奖牌，但是能够在这样的场馆比赛已经是非常光荣了。2022年我们成功的改造了红馆这个体育馆，那延续红馆的改造的成功经验，我们今年有机会到台北体育场来，那结合运动科技跟设计，那产发署这边用设计导入
各类的创新哦，所以今天很高兴我们有机会结合了台湾最好的设计团队哦，不管是用品牌的大宇设计哦，那或者是佩肯做品牌，大宇做界面，那最重要还有台达电哈。智慧科技的智慧照明跟内容的推播哦，那空间的部分是3秒哦，这些都是国家代表队。那我们的目标是让台北体育场哈成为全国的典范哈，因为2025要办4大运嘛哈。那怎么样让运动的这个科技跟产业跟设计有更好的结合？那经过1年的这个调研跟跨领域的合作哈，那今天终于初步的可以把这个内容呈现给各位，让全国的市民甚至未来的所有的运动的选手都来体验啊。那最重要，它是一个社区的一个体育馆哈。那我们希望未来有更多的市民的朋友跟大众一起来参与哦，让这个体育馆的价值能够创造。那当然能够带动未来的产业的发展跟体育的发展。蒋万安现场也视察改善后的各项设施，拿着手机透过蓝牙感测技术，就能接收到场馆互动资讯与最新动态。每日开闭馆时间、场内地图、赛事活动也都可以透过手机得知，设计便民，为我国国际级运动赛场树立结合设计导入美感体验与智慧永续的典范。接下来我们会在今年迎来包括全国大专院校田径比赛，同样的我们也会迎来全中运，另外还有包括台湾国际田径赛事，都会在这个全新面貌的田径场来迎接所有的比赛选手。改造软硬体设备持续进行。田径场改造软硬体设备持续进行，下一阶段将针对参与赛事的选手需求与观赛民众的体验进行优化，让场馆成为既能提供民众运动风气的训练场地，也是国内外选手投入赛事时有优质的环境体验。记者翁俊台北报道。新北市议员林金杰热心公益，适逢岁末年终，再次和企业携手举办寒冬送暖。今年总共捐赠500箱的物资给土城地区的清寒家庭，让他们可以无后顾之忧来过年。过年就快到了，新北市议员林金杰今年再度与民间企业一起来做爱心，帮助土城地区的独居老人能够在过年期间满足基本的温饱需求。本次共有500箱物资，将透过10位里长分发到各个家户当中。那金杰跟国宝企业集团这个每年都有合作。那么国宝企业集团他也很希望在土城、三峡都能够帮助很多的弱势的团体。我们已经举办了第3次的一个捐赠的活动，也很感谢国宝集团在这一个过年尤其在岁末寒冬，在这么寒冷的这一个天气里面，关怀到我们土城的弱势的家庭。那每年都捐赠500箱的这样的一个物资，给我们的独居老人，关怀他们。年节快到了，尤其过年又要到了。那国宝集团是希望每年都能够透过金节跟我们的所有的里长一起来分享在里面的那一些弱势的家庭、独居的老人能够有一份的一个温暖，所以说今天特别邀请里长一起到金节的服务处，请他们每一个人带个50箱回去，给他们最需要的，不管是独居老人甚至弱势的家庭，给他们一份的一个温暖。林金杰说，本次捐赠的物资都是以长期能够保存的面食、食用油以及调味料为主，让老人家能够长期储存，慢慢食用。土城区里长联谊会会长张俊龙则表示，非常感谢林金杰长年以来对于土城弱势居民的照顾。我们有看到有油有这一个面有米粉这一些都是一般的民生的物资。那尤其这个现在的这个冬天又这么的寒冷，现在外面的温度8度那如果能够煮一个面热乎乎的面让人家的这个老人家甚至全家能够享受到热腾腾的这样一个面食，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温暖的一件事情。非常感谢那个国宝集团跟金杰议员来帮忙每年在这个岁末寒冬的时候，
对里内的这些老人的帮助哈。那我仅代表土城里长联谊会哈，还有这些里长跟金杰跟国宝很感谢哈，因为让有需要的人在这个过年的时候有被人家知道关怀啦，好，所以非常谢谢。年节前夕，透过这样的公益爱心活动，让年事已高的独居长者们能够在过年前吃得开心，也能够感受到来自社会的温暖。记者李根基新北采访报道。唐氏症基金会和便利超商合作，今年起到3月底为止，在门市柜台设立年前捐款箱，邀请民众帮助更多糖宝宝和身障者的就业训练，同时支持庇护工厂的绿电计划。唐氏症基金会董事长林正霞带着29岁的女儿妙妙，感性诉说一路陪伴妙妙成长的过程。唐氏症基金会26年来致力为唐氏症及身心障碍者提供全龄全方位服务。这次携手连锁便利超商，透过门市零钱捐及线上捐款，帮助糖宝宝及身心障碍者就业训练，打造爱心连结。因为有了妙妙，才会有我在这边。那我因为从小怎么样来帮助妙妙能够出生之后，不管从早疗或者上课，或者跟社区适应，到了整个社区，怎么样让她能够不被歧视，怎么样让她能够在社区可以自由的走动。因此我辞掉工作，那全力的来为这些糖宝宝或身障碍来发声，甚至来替他们寻找可以安置或工作的地方。那全台现在有3万多户的糖宝宝，那都是基金会服务的一个对象。那这几年来，那我们除了服务糖宝宝，也服务了更多需要服务的身障碍的家庭，因为所有身障碍的家庭其实都需要服务。所有身障碍的家庭，我觉得都需要大家的帮忙跟协助。那真的很感谢社会人们其实这几年都一直在帮助唐氏症基金会的服务。那除了每一年的捐点数，还有机台的捐款。那尤其社会人们的门市是我们小作所或我们日间照中心去做所谓的社区适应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据点。因为认识社区，先要认识社会人们，因为里面所有的东西应该都有。那我们会带我们的孩子去那边认识比方说买卖，认识商品，认识上架，认识打扫。其实这些对我们的孩子来讲，其实都在做一个训练。唐氏症基金会董事长林正霞表示，透过超商通路的协助及捐款，除了帮助基金会提供多元服务，也将导入绿电，打造全台首家绿能庇护工厂，为环保及公益尽一份心力。我们爱不啰嗦成德店应该是全国全台第一所利用绿能太阳板来做生产，然后来生产出来一些产品的一个第一家绿能的庇护工厂。那我们今年过年有跟我们蔡创办人有配合很多回收社会人们的我们保特瓶，然后去抽沙，然后再制成我手上挂的这2个，还有包括我们的那个包巾，其实都是。那包括母亲节，那我们也会配合我们的一样是 7-Eleven 的一些保特瓶抽沙，然后都做着包巾，然后作为母亲节我们送给这个母亲的一份好礼物。那其实未来那还有更多我们希望说能够保护地球。其实地球这一个都希望可以从现在开始，那我们怎么样子开始不要用一次性的这些产品，那怎么样来保护地球，或怎么样来永续。
这次门市零钱捐善款，除了支持唐氏症基金会各项服务与碧湖工厂员工训练，部分将采购太阳能板，并将未来20年电费收益用于支持爱不啰嗦承德电碧湖工厂绿电计划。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成大医院急诊部于2021年取得美国紧急救护员认证以后，除了在院内开设课程，另外也在院外积极培训第一线的救护员以及一般民众，教大家遇到外伤的紧急救护，最要紧就是先加压止血，避免失血过多造成遗憾。成大医院急诊部医师，同时身兼南区医疗紧急应变中心副执行长张宏杰表示，日常生活中许多外伤急救事件，例如跌倒、撕裂伤、异物穿刺、工作伤害或者交通事故等，如何第一时间正确止血，就能大大提高伤者的存活率。如果遇到外伤，然后或者是突然可能，例如说玻璃破掉啊、跌倒、头皮大量的出血，那该怎么去帮病人做处置？其实一般不用特别的器材，其实大部分人也做得到这样子。它不是一个很复杂的技术，主要就是会分你要先照顾好自己的安全，然后确认现场是安全的才去救治病人。如果不行的话，其实还是要适时的求救。然后发现出血部位的话，其实最简单就是拿干净的衣物，然后直接对伤口做加压，其实就会有帮助对伤口有止血的效果。这样子。医师表示，这套课程不但提供系统性且全面的院前创伤救命术的培训，包含呼吸、循环、出血、休克等范围，另外还包括基本的急救技巧、创伤处置、简易评估等。欢迎有兴趣民众可以参考成大医院急诊部或南区医疗紧急应变中心的网站公告资讯，希望借由课程的推广，让更多急救知识与技能融入社区，提高民众对急救的应变能力。记者林根台南报道。迎接过年，基隆医院的营养师特地教大家如何选用好的食用油以及天然辛香料来烹调，同时善用菇类以及秋葵来做天然增稠剂，并把握蒸烤取代油炸等原则，让民众健康做年菜，快乐迎新年。部立基隆医院副院长陈维达、营养室主任张黄瑜以及营养师林玉婷拿着各式新鲜蔬菜、水果和菇类，展示基隆医院准备兼具色香味又营养美味的农历春节健康年菜餐盒。除了为基隆医院年菜值班同仁加菜鼓励之外，也教导民众可以依循这3大原则做出健康年菜，也就是第一，选择用好的食用油以及天然辛香料来做菜烹调。烹调用油啊，建议大家可以选择这一种富含高单元不饱和脂肪的油脂，例如说芥花油、苦茶油或是橄榄油，都是很适合台湾会煎会炒的烹调方式的。那这些好油呢，可以用天然的辛香料来进行爆香以外，平常的烹调也可以选择富含丰富的风味的好食材，例如说大番茄、柠檬或是凤梨、红枣这一种，它们本身都富含有鲜甜的味道，可以为我们的料理增味，就可以减少我们高钠调味料的使用量。第二，则是善用菇类以及秋葵等作为天然的增稠剂。在过年的时候，是不是很容易吃到一些有勾芡的羹汤啊，或是烩菜之类的？这些勾芡的料理啊，都是使用像地瓜粉或是太白粉这些淀粉类来进行勾芡的。经过勾芡的食物，它们的升糖指数，也就是 GI 值会变得比较高，因此对于需要控制血糖的朋友呢，就需要特别注意哦。所以我们可以选择一些富含水溶性膳食纤维的食材，例如说像是红喜菇、金针菇或是秋葵，这些富含水溶性的食材啊，它本身就含有一些稠度，可以帮助我们的料理增稠，就可以减少淀粉的使用量。第三，则是鼓励多用蒸烤来取代油炸。烹调的方式，油炸的话容易摄取到过多的热量，高温的烹调也容易导致营养素被破坏，还容易不小心就摄取太多的油脂，因此可以使用蒸或是烤的方式来进行烹调，
就可以保留更丰富的营养素，还可以减少烹调用油。在点心的选择上呢，除了原味的坚果还有果干以外，还可以选择海苔作为点心的来源。但是要注意哦，市面上的海苔主要有3种，分别是日式的海苔，是表面比较平滑的这一种，还有韩式跟泰式的海苔。在选择海苔的时候，要记得选择日式的海苔，才是油脂含量比较低的哦。也可以选择单片的小包装，这样在吃的时候也比较好控制分量，一次吃个2-3包就可以了哦。基隆医院营养师认为，民众跟着营养师这样做，就可以健康做年菜，快乐迎新年了。另外，用这些蔬菜水果来做菜，要怎么样洗菜才能避免把农药吃下肚呢？营养师建议用清水冲洗就可以，不用加盐巴或是其他坊间讲的洗菜撇步，有时候越洗越糟糕。第一个，我们选择在地的盛产的，它的相对起来它使用的就不多哈。那再来，我们还是要做一些清洗的动作嘛。那很多网络上面都会提到说啊，用什么盐巴，用太白粉，很多啊，甚至什么清洁剂。其实，在我们来讲的话，真正最有效，因为农药有很多种啊，有时候如果你选择的不对，那它反而跟这个农药有一个不好，更紧密的结合，反而更让它没办法去冲洗掉。所以最安全、最保险的一个方式，一直以来我们都是说清水哦，流动的清水，一开始先冲洗一下，把上面的一些沙土啦，或者是一些异物啦，先把它冲洗掉。冲洗掉之后呢，就是流水泡洗。好，那就流水泡洗其实也不用太久，差不多应该10分钟、10几分钟就 OK 了。那要记得哦，我们蔬菜水果在洗之前是不切的，洗完之后再做切口，才可以避免食材受到农药的污染。基隆医院进一步表示，争取40年的营养及健康饮食促进法，在112年12月15号，终于在立法院3读通过实施，将可以透过这个健康专法，让民众在饮食上更有保障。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桃园市立儿童美术馆八德馆即日起到4月7号推出最新的展览，邀请海内外22组艺术家，把美术馆当作一所临时学校，不仅有作品展览，还有驻点的工作室、剧场等一系列活动，要颠覆大家对美术馆的想象。乔爱国小合唱团优美的歌声为新展拉开序幕。即日起到4月7号，桃园市立儿童美术馆八德馆推出新展外挂学校，邀请海内外22组艺术家，把美术馆当作一所临时学校。不仅有作品展览，还推出了驻点工作室、与学校合作的工作坊、剧场、讲座、导览计划等一系列活动，要翻转大家对美术馆的想象。桃园市立美术馆代理馆长也介绍了其中几项特色活动与作品。我们也邀请到了3位的这个艺术家来做驻点的创作，那包括有这个金城一茜、卢建明老师，还有我们的彭雅伦老师。那他们的现地创作呢，其实也会开放给民众一同的参与。那他们所创作的作品，会在下一次我们的这个青埔开馆展的这个平行展宜居城市当中来做作品的呈现。那此外呢，还有一个很有趣的部分，就是我们的小社会。那它是由林义君老师呢，他把这个整个展场呢像一个游戏场一样。那小朋友们他可以透过自己的一些组装，还有这个图画，那来创造小朋友他们自己对于艺术的一个创造力。那另外的话，美术馆的小旅行，那贾倩茹老师呢，他很有趣的把这个美术馆周边的一些环境呢，把它收纳到我们的置物柜里面，所以你打开置物柜会看到许多不同的城市空间的一个想象。有别于单纯到馆内欣赏与参与艺术作品，这档展览更强调以多元参与的方式，邀请大小朋友们来共同创作，打造美术馆成为开放的教育学习空间，就像是一所艺术实验学校。而共创的成果也将会和下一档展览联动，为即将在4月开幕的峨眉馆青埔本馆做暖身，也让共创成果更别具意义。
我们知道美术馆其实过去都是会用不同的媒材，用图像的方式呈现给小朋友。那这次呢，我们把这个传统的这个展场的一个形式呢，转化成一个临时的学校，我们把它叫做外挂学校。那外挂学校，我们知道外挂这个字呢，其实就是呢附加它不同的功能。也因此呢，我们这一次把这个展场划分为一个临时的艺术学校，包括有这个文化多元的这个议题，以及这个跨世代的这个创龄的行动议题的课程以及工作坊，大家可以在这边学习、想象、创作、共创。那希望呢，这个临时学校呢，让不管是亲子，或者是刚好提到一些创龄的课题，也让银发族可以共同的来参与。那接下来当然我们会希望说，这个前导的一个展览呢，能够回馈到我们未来4月份青埔跟巴德的这个探险未来的一个展览。一起来进行。而美馆表示，目前1、2月份的活动和报名网址都已经公告在桃园市立美术馆的脸书粉专上，馆方欢迎有兴趣的民众赶紧上网来报名，带着小朋友跟着艺术家，从不同的视角和方法来认识家乡与社会，让学习大开眼界。记者林婷台报道。不晓得您对漫画有没有兴趣？为了栽培民众学习作画，同时借此引导大家重视台江的文化，台南社区大学台江分校的漫画班，这届他们的年度成果发表，就透过师生连载，要用花朵、美食和台语歌谣的创作来吸引民众目光。不管是用传统手绘，或是用电脑、平板来创作的作品，台南社区大学台江分校漫画班的指导老师徐碧娟，除了教学生从无到有，一步一步完成画图的心愿，甚至让他们功力越来越强，包括LINE贴图也成为他们学习的历程。这届在华美光学森林文创工作坊的协助，提供空间给师生办展览，也成为漫画班成立以来首次对外发表，让学员满满成就感。我们会找我们自己想要画的题材跟老师讨论。因为我们上学期画的是台江有关的文物或者是景点这样子。那像有些人喜欢虱目鱼啊，或者是炮台，或者是市草，那我们就会用各种的方式去表现。跟老师学习，然后在不断的练习之下，我觉得，我的平板的那种技巧有明显的进步。老师教了蛮多，像一些那个姿势啊，还有一些表情啊，因为我之前比较不太会画，对，然后就是而且老师也可以教完整的作品，对，然后帮我们修改图这样，第一次对外参展的感受？第一次对外参展的感受，还蛮开心的，谢谢老师。以花朵、美食和台语歌谣作为创作主题，一直是老师所指导的重点。同时，课程也融入台江历史风情，曾在第2届出版过漫画绘本，希望更贴近在地人文。虽然这届联展只有2位学生，不过其实学员自学童一直到退休的高龄长辈都有。希望透过展览吸引更多有兴趣的朋友加入他们的行列。我这届的展出的主题就是台南的花蕊、台南的食物，还有台语歌谣，这拢是阮平常时画图的主题。我这届而且展出的阮平常时阮同学的作品和学生作品，阮上课的时阵用手绘的、平板的都可以。所以呢，你若是平板爱好者也可以跟我一起加入我们漫画创作的行列。那我们创作的地点是在台江文化中心旁边的台江分校。欢迎大家有兴趣的同学一起来加入我们。花石物语，欢迎大家来参观。台南新闻郭恩吉、何乔邦台南报道。寒假开始以后，河堤国小的梦幻英语营也如火如荼进行当中。学生们在老师的带领之下，穿上厨师服装，一面学做披萨，一边学习英文。透过寓教于乐的方式，让学生在寒假当中有不同于学校的学习。How can you make a pizza? Raise your hand. 期待的英文课开始喽，但是老师却穿着围裙开始教烹饪。SALT, everyone say salt.
Do you like it? 学生们动手做披萨，将食材排出喜欢的形状，接着放进烤箱，耐心等待。Hello, Mimi, your pizza. 我觉得买披萨。热腾腾的披萨出炉，香气四溢，学生们都迫不及待想要品尝。不过尴尬的问题出现了，烤完的披萨长得太像了，让学生一度分不清哪个才是自己做的。Is that yours? No. 真的假的？不过有运气好的学生做了别出心裁、特殊造型的披萨，抢在众人之前找到自己的作品。怎么会想说做这个形状？因为我比较喜欢植物，也比较喜欢植物类里面的花类。然后我本来是要做圆形，但是凸出来，我就想说我喜欢兔子，所以就做兔子。折腾了许久，迷路的披萨终于找到了自己的主人。拿着等待多时的成品，学生们大口咬下，大赞好吃。吃起来什么感觉？什么味道？脆脆的，比外面卖的还好吃。这是高雄市三民区合体国小人气最夯的营队英语就这样玩的课程，为期5天，内容多元丰富，让学生学习说英文，还能当厨师动手 DIY 吃美食。这一次第一次做，我觉得很好玩。想说 flour 是面粉的，就是有学到一些东西，有成就感。好玩，可以发挥不同创意，做成不同形状。最有趣的寒假课程，还有各式创意的英文教学模式。学校希望透过寓教于乐的方式，让学生能在不同的环境下增长英文的能力。然后小孩子做完以后，其实都会带回去跟父母亲分享。其实我觉得，除了学习以外，其实这个愿意去分享也是一个很棒的事情。其实我们不只是烘焙，我们还透过英文的绘本，然后透过英文游戏，还有桌游，让孩子们认识说手作的乐趣。不但能学英文，又能吃喝玩乐，一举数得，也让他们的寒假过得快乐又充实。记者钟光佩、庄淑婷高雄报道。日前一波寒流，除了看到民众开心追雪，其实山里的农夫则忙着要帮蜜蜂御寒。在基隆七股，就有业者为农场当中的蜂箱穿上特制的帆布，像是穿外套般的保暖。业者说，这样可以提高蜂箱内大约摄氏5度，避免蜜蜂死亡。看它有没有死的拖出来，我们可以在这里注意一下就知道了。来到七堵养蜂农场，地面上全都是被冻死的蜜蜂，有刚刚出生的幼蜂，也有负责传宗接代的雄蜂。所以死掉蜜蜂，它自己会把它剔除。会拍的也要掉炸过头，20-30公尺去丢掉才回来。但是这么冷，他就是直接给它拖到外面来。你看，气势在门口啊！直接拖。打开蜂箱，蜜蜂明显少许多。蜂农特别放上花蜜，让蜜蜂能够喂食幼蜂，但室外温度只有10度，因此一大片蜂箱的防寒工作不能马虎。这个很密合啊，很密合啊。像我这样做的话，我们这一班的也有好几个他也学了，因为他们本来用培弄盖在上面还不够，因为这个都有缝隙。没有穿外套以前有说一箱死的差不多1/3，将近一半，没有办法我们门口给它晒到剩下一个小洞，它还是外面它这个外面的空气还是很冷它里面30度，要30度，没有30度它会死掉。距离前几年的霸王寒流来袭，造成严重灾损，七堵蜂农这次提早准备，特别为蜂箱定制帆布外套，让蜂巢室内温度能够保持30度以上。这个超5度，增加了5度的温度，30几度，所以蜜蜂死的几率比较少。像这只就现出了蜜蜂，它都受不了寒害，它就死掉了。不仅蜜蜂要御寒，台湾这几年很夯流行饲养的南非国宝鸡，又被称为鸡界的蓝宝坚尼，从热带地区引进台湾。这波寒流来袭，防寒工作不可少。现在已经很多人在养，就是养着，现在要养着杀着养着吃还很少，都是养着繁殖的比较多。寒流发威，为了减少农作物的灾损，七堵马林蜂农忙着巡视做御寒工作，希望能够平安度过寒冬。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
为了照顾弱势家庭，中和区公所向农业部申请救助白米64000斤，同时在公所等3个地点同步发放。中嘉宽屏、新市坡也在现场宣导低收入户免费收视的优惠，让弱势民众感受社会温情。中和区公所希望在传统佳节前夕，让弱势家庭获得基本粮食稳定生活。这次发放对象是中和区列册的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身心障碍者、中低收入老人以及弱势儿少。每户将提供2包5公斤的白米，让社会的弱势家庭温馨过好年。一早就有不少符合资格的民众前来领取。为了加速发放流程，全程采电子扫描身份条码的方式发放爱心米。同时，因为现在处于流感的高风险时期，还提供每户1份快筛试剂。现场由中和区后备军人辅导中心的志工们协助发放，让整个流程更顺畅。其实我们后备军人辅导中心呢，主要平时是以做公益为主。像这种区公所或者是平时一般有意义的事情，大家都非常的热衷，而且觉得对整个中和区是有帮助的，所以这种有意义的活动，我们都会坚持每年都持续的做下去。我们在这一次呢，大概动员了20几位我们后备军人的国防志工来参与这一次的公益活动。另外，中嘉宽屏、新市坡也在现场宣导低收入户免费收视优惠。特助薛宏基表示，只要持有低收入证明，就可以免费安装并免费收看有线电视1整年。欢迎符合资格的低收入户带着证明和身份证到门市办理。中嘉宽屏、新市坡有线电视呢，非常荣幸呢，那每一年呢都会跟着我们中和区公所的这个春节前的这个寒冬送暖，针对低收入的送白米活动呢，我们也都会在现场呢一起来服务我们中和地区低收的好朋友。那同时呢，也是再次要跟我们低收的好朋友们呢来报告、来呼吁，我们新市坡有线电视呢有提供我们113年度我们低收的好朋友们呢能够免费来升装、免费来收视我们新市坡有线电视。那在这边呢，要请各位我们低收入户的最好的好朋友们，大家不要忘了你们的权益哦。中和区也提醒民众，因为每一包米都有透气孔，可以保存2到3个月，不建议久放。如果短期内没有使用完毕，可以冷藏在冰箱或是冷冻柜保存。另外，发放的白米是属于政府公粮，也不得任意转售或转赠。记者赵世渊新北采访报道。公园通常不外乎有花草树木、凉亭和游具，但如果出现河川和水岸生活，会是什么样的景况呢？台北市目前所打造的万和1号公园，就期许结合生态和文化地景，展现优质的休闲环境。来到万和1号公园里，走上木栈道，体验小桥流水、蜿蜒地景，见证景美溪东支流的历史人文。那我们的里面的设施其实说不多，但是多跟文史有一些连结那包括我们107年跟万福国小所做的这个点亮万圣妆的活动，透过这个中国传统的剪纸艺术，把这个移植到现在的公园来。那有很多的这个造型，包括以前的从万华到新店的万新铁路的造型，也有土地公庙的这个造型，也有这个天主教会，也有基督教会，这些林林总总的，结合了这些当时的一些地方的文史，把它融入。那也趁这个改造呢，顺便让我们在地的，甚至于来参观的民众呢，能够了解他居住的环境的以往的面貌，那能够让他们能够更融合在这个地方，也更爱护这个公园。早年这里历经眷村迁移与堤防兴建，支流埋入地下箱涵，从此不见天日。为了让水重新成为社区生活的一部分，万和里里长吴作荣积极向市府争取打开箱涵，重现水岸风华。那我们这个万和1号公园其实是一个带状公园，从1号、2号、3号一直到景美抽水站。那这个公园呢，以前是早期是景美溪的东支流。
那大概在民国69年的时候，因为这个水量少了，然后有住户然后开始淤积，环境不是很好，所以说政府就做了大箱涵，那把水引到箱涵里面，上面就覆土完成现在所谓的邻里公园。那这个邻里公园呢，到了大概105年的时候，那我们觉得这个整个环境跟我们的整个建村改建这个有一些渊源哦，所以说我们又融入了这个地方的一些文史哦，包括刚才讲的这个精美溪的东支流，以及我们200年的防洪墙，因为我们一开始这个里面哈，军舰还没来的时候是一个沙洲啦。哦，那因为跟水的关系本来就非常的密切，那这个后来因为做了200年的防洪墙，以及这个箱涵之后，把这个人跟水的这个亲密关系给阻断掉了。所以说，我们很希望说能够恢复这个有水的日子哈，那就顺便把这个建村的文化以及这个周遭的一些地理跟这个文史啊，给一起融入到这个公园。那希望这个公园能够朝着这个环境生态以及保育的这个方向，来做出一些对这个环境气候有点实质好处的这些建设。万和1号、2号与3号公园连成的带状绿地，是当地居民休闲运动、游憩的好去处。公园内除了有游乐设施，也有大量的植栽树林，并建置健走路线步道。除了美观整洁的公共设施，也大大提升了居民的生活品质。另外，文山区的 C 级运动据点也在公园旁，不少长辈抢着报名，完成这1小时的团课训练。对身体健康，多运动，训练腰，还有肚子、脚、手，全身都有，环境很好。他就来参加运动一下嘛。那原则上，我们当时是吸收这个135的下午的课程，那也聘了这个专业的这个健康运动的这个受过训的老师啊，来指导授课。那因为大家这个都非常的踊跃哈，那我们原则上是招收这个60岁以上健康跟亚健康，以及这个记忆力不足的哈，等于是这个有点不方便的前期啊，希望他能够因为做运动能够这个身体更健康哈。那目前来讲，因为整个开课的状况很好哈，所以说我们今年度开始社会局也编了较多的预算，那我们希望能够135的上午也来同时开课哈，招收更多的学生，让大家能够这个多多的运动，然后有个好的身体的健康。跟着健身教练口号动动手脚，即使是坐着也能运动到全身肌肉。长辈们徒手训练，也会运用辅助器材，增加训练趣味。台北市政府推办乐龄健康中心以来，不少长辈就积极到此运动，促进身体健康，同时活用空间，提供长者完整的健康促进服务。记者翁俊台北报道。以上就是这一周的中嘉新闻报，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郭文吉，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